哦，这里卡在里面了。哦，那边发现一些了以后游过去，那小鱼钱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飞，今天又到海边赶海了。然后今天的潮水有点大哦，勇往直前，找过去了。我的破笔随便夹的。 下面这里吧是一只石头蟹，哇，这个大，呀，这种螃蟹钳子比身子还大的，这种螃蟹暴走是美味佳肴啊！先把它收回来，继续寻找。哎，这边又飘着一条，有一条死鱼是。 咦，第三还是红啊，还可以哦。这估计刚死不久了吧？有点浪，从走到这里很大。继续直前，勇往直前。现在传到这边来了，也没有什么浪啊。咦，哎呀，看。 哦，这里有一条死的卡在里面了，这条好像是活的。哇！哦呦，看这条还是活的，看不到的话，过夜的话绝对死掉了。这种就不用太晒了，不错，风大浪大，这里斗的比较大，有多的。哎，这个绝对坏掉了，漂了一整。 这种大有点可惜了，哦，肚子都胀着了，肚子饱饱胀气了。哦，哦，这个也是可以腌制的，先把它收好了，回家再慢慢处理。这两个石头，还有一个这个。 玻璃的瓶嘴碎，这个也磨成宝石哦，很轻很重，本来这种石头很轻的，还在这里的，所以那些小小那些花子，下面那螃蟹都是大口，那些腿排黑黑出来那个，哦，一窝，好吧。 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，等你长大再过来抓你们。现在有点小了，它都是贴在石头上了。咦，嚯，6角螺，哎呦，长那些藤壶的上面。这种螺，它的肉不像那些叶子螺，它都是收缩在里面。看这个螺这么大，其实肉很小，我还是可以吃的。随便带一条走了。哦，对，这里还有一个。 哦，这个死掉了。哦，咦，还是活的，那就还在里面。你看那个表层全部褪色完了，刚看到的时候以为是死掉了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因为这种大石岛很多石缝，很多鱼货都爱集窝在这边。这里浪大起来也是恐怖啊！这个珊瑚牙都被拍到这边来，挂在里面，死掉了。 这种应该拍出来不多久了，像这种的话，那些牙全部磨掉了，放在这里吧。这里飘了一只，今天都是死鱼。这条要不就断掉了。哎，也是青红色的，还可以带走。多多来这种地方，收获还是不错的。 哦，这里是绝对过不了了。好了，我们回家了。来转了1个小时，有了一天的收获，真的是比出海的好啊！这里这是今天的收获了，带回家能吃就吃，不能吃的腌制一干。今天捡的货比较大，但是都是坏掉的，还可以抢救。
那这期的橄榄视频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见了，拜拜。